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来电科技。还记得1月份我们测评过的红魔8 Pro 吗？说到2023年最好看的游戏手机，它必须有一席之地。但可惜的是，当时由于它太过火爆，我们费了9牛2虎之力，也只抢到了纯黑配色的版本。像什么刀锋透明版、刀锋演绎版，别说当时了，就是现在也是没货。不过既然要追求完美，那就得贯彻到底。红魔8 Pro 刀锋演绎版我们也是终于拿到了。这一次除了手机，我们也搞来了目前红魔最新的几款手机散热器。作为一个手游发烧友，怎么能少得了它呢？本期视频呢，就在欣赏8 Pro 完美外观的同时，一起来看看这些散热器的表现怎么样吧。手机和散热背夹在包装上主打一个金属漫画风，适配程度还是很高的。手机本体这边充满了金属科幻感。我个人还是很喜欢这种方方正正的设计的，妥妥的强迫症患者福音。整个背板下采用银色的碳纤维风格，半透明的设计可以清晰的看见背板下的元器件。左边的散热离心风扇在开启时 RGB 灯也会同时亮起来，操作直接提升10%。Nice。开机以后呈现在我们面前的就是一块无开孔全面屏。不说别的，就冲着颜值，你给打几分呢？然后是手机散热器，这次我们总共买了4款不同的散热器，分别是红魔散热器4背夹版、4磁吸款、4 Pro 背夹版和4 Pro 磁吸版。从外观来看，这4款散热器也都是采用的一个机甲风，搭载 RGB 灯效，主打的就是科技感。2款背夹版都采用银色涂装，磁吸版略有不同，4采用磨砂半透明设计，比较小巧，而4 Pro 则变成了黑色亮面涂装，涡轮设计。外形也比4大了整整1圈，看起来还是比较硬核的。重量方面，4 Pro 2个版本也是分别比4 2个版本要重一些。当然，更大的分量带来的也必定是更强大的性能。不知道光从外观来看，你更喜欢哪款呢？看完了外观，还是得实际使用看看。今天我们主要聊聊性能更强的4 Pro 2个版本。4 Pro 和4 Pro 磁吸版拥有更大的半导体面积，能够更快将热量排出。磁吸版在像 iPad 等大型设备上也能使用，更为方便，但价格也会相应更高一点。红魔散热器采用的是第4代半导体制冷技术，能够将磁吸散热器的功率做到更高，最高可达到27瓦。这里我们选择游戏界的暖手宝苹果来做测试。毕竟现在除了苹果，各大手机厂商也都是在散热上下足了功夫，只有苹果还在频繁出现发热降频的情况。Good morning。这里我们将散热器分别接入电源，让它们开始正常工作，基本不到10秒就能感觉到导热硅胶已经很冰凉了，摸上去还有一些水凝珠。本来想用8 Pro 来做个对比，但8 Pro 这边因为自带离心风扇，基本是不需要外接散热设备。估计厂家也是考虑到这一点，压根儿没打算让8 Pro 带磁吸玩。当然，有需要的用户也是可以使用自带的磁吸贴片。这边我们接上功率仪进行测试。在刚开始工作时，散热器的功率大概为24到26瓦左右，设备温度降低后，功率也会降低到20瓦左右。接着进入游戏测试。进入手机性能测试，游戏原神10分钟后，手机屏幕的温度就已经升到40度，背板最高温度达到42度，摸上去已经有些烫手了，有些画面也开始出现卡顿。装上红魔散热器4 Pro 后，大概1分钟左右，手机屏幕温度降低到23度，背板温度也降低到24度，摸上去已经比较凉了。背夹版的效果也差不多。4这边整体降温时间比4 Pro 稍微长一点，但也能在4分钟以内就将手机温度降下来，效果还是很显著的。在噪音方面，4款散热器做的都比较好，正常距离下基本听不到声音。这里我们测试4款散热器的噪音大小分别如下。同时，2款磁吸式的散热器还可以通过 App 进行调节，风扇开关、RGB 灯效等都可以一键完成。而2款背夹式的方案则是在散热器上安装开关，玩法没有磁吸版多，但是更加方便。几款散热器体验下来，效果都还不错。普通手游和直播玩家，我感觉日常使用红魔4完全够用。手游发烧友和手机使用需求大的小伙伴，则更适合 Pro 版本2款。不过缺点呢，也不是没有，在我们测试中就发现，如果充电头的电压太小，就会出现插上以后散热器不工作的情况，所以在大家使用的时候也要注意一下这点哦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，这里是来电科技，喜欢我们的视频不要忘记一键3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